孙悟空，我们去看银河吧。我怕高。别怕，有我在。银河真的好美，你再带我去好吗？悟空，你要撑住。我从300年后回到这里，就是为了来找你，让我别成为那个自欺欺人的傻子。到头来，我却成了那个被你欺骗的笑话。你在乎他，你心软了。我没有。反正红尘尽灰尘，你的怨恨我来承受。孙悟空，我恨恨恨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。小月星，不要再叫我的名字，我再也不想见到你。你又没有做什么让我讨厌的事情，你害怕什么呀？再说了，我只是个小姑娘，有什么好怕的呀？你真的好可怕。